役的第11年，留守在河南农村过着怎样的生活？带你们看看我的花，风雨兰爆盆了，熙熙攘攘的几个叶子，全部都是花。看这几个欧式竹成活的都非常好，这么多花是不是特别喜人？看这羊毛。今天又是阴天，特别的凉快。然后我们前2天摘的枇杷，一会儿去给它洗一下，准备做枇杷膏。孩子啦！长肚子都我跟你讲，大刀那会儿，那个说他也不会说。3天多味儿快整，这菜不用了。别煮饭。把我给你翻了一样，2份。它跑比鸡大一小，一会儿好吃。这都够火候的，再大一些。这么大，比你大不大？其实这个枇杷叶子煮的水过滤一下最好了，但是我们没有那个过滤袋，就这样一会儿多熬一下。打出来2盆，看一会儿熬会剩多少。这水会太多了，你看这都蒸出来这么多东西。我刚面一看，慢慢一大锅。这个黄面都给它翻出来拌的。放年糕，我们年糕在这里，对不对？这肉。它确实比偏辣好吃，酸，糯米酸。现在是这个状态，一会儿熬好看是什么样子。来点冰糖，再来点蜂蜜。这个煮的比较多，蜂蜜可以再来一点。Later， 现在已经粘稠了，就可以了。然后放在这儿晾凉，一会儿装瓶就行了。又到周末了，去接我闺女。要不要？看这样子直接装好的话，放到冰箱，然后就能保存很长时间。你像秋冬天的话，容易咳嗽，就这个舀2勺，直接冲水就可以了。今天要吃蛋糕吗？还是姑上次给你买的那个？暖洋洋。好大一个铁盒，这盒子好漂亮呀！还可以用，吃完了还可以用来装其他东西，直接撒上去。很多的全部都是一个色系的。哦，一个盒子也的。盒子也是，蛋糕也是，小料都是偏黄色。哦天呀，我忍不住要尝一口，就好好吃啊！甜的，甜奶油。真的还是。当当当当，啥东西？这是爸爸给你买的，对，这是人家上次考个第1名，然后叫选个礼物。材料包。一个月弄一行，弄到半夜也中，是不是？考虑好这天团里拿不出来了，啥时候拿出来还得拿电锯给它割开。
放到房间刚刚好，太舒服了。这跟小黑的窝没啥区别吗？形状都一样的。